应该介绍，要毋过咱为着咱教会少年人歌词会全部拢读一遍。好，那请明伟就慢慢弹，让他们听，我们来读歌词，念歌词，加油，开始。大地青年时代，人生充满酸甜，思想看法，找求应答，面对愿望威胁。好，暂停一下。还行吗？都不行，跟着念。好，下一个应该下一句第一个字啊，没有这一句上面上一页最后一个字会念吧？祝，太棒了。好，来继续哦。祝冠杯归恩礼，求你引带无离，伫阮一生所行所做，找你形象之意。第二节。看见远在目标，抱着美梦将来，善用才能，无畏浮盈，追求美好世界，选择真理活路，拒绝黑暗死无，直到上帝气力充满，跑走头前路途。第三节。教管真实三听，用信心三同行，也用欢喜规看心目，合适付出接纳，祈求别人会好，正义通得显露，互管一切心思意念，得你光照眷顾。第四节，造化的主上帝。管治理实下，当愿天色必飞的时，未受伤，得扶持，一切宝贵恩赐，是你白白赏赐，掌管尽心尽力尽性，实行听的改变。咱做伙来唱第1节甲第4节，一起唱第1节跟第4节，预备，来。大地青年时代，人生充满酸甜，思想看法追求引导，面对愿望危险，主管玫瑰恒丽。第4节第4节，造化的主上帝，管治理实行，当管人是白白是为受上帝扶持，一切宝贵。是你白白受赐，掌管尽心尽力尽心，心听伊改变。这是请咱阁献到信息266首，圣诗266首，应该没唱过，但是不会太难。歌词还是来读一下，一起来念歌词。这首应该可以的，我猜。预备，开始。请来，咱就用主唱歌，做声称赞无煞，当心而乐真久就伴，大声欢喜唱歌。第2节继续念，预备来，咱就来到上帝面前，而乐感谢恭敬。用诗用歌一嘴伊，大声欢喜敬诗。应该没唱过吧？还是有唱过吗？
去追。好，不要紧，手看完就知哈。一起来唱第一节哦，做伙来跟第一预备，来。下来咱就煮酒歌，醉下心暂不散，当时我都心旧酒伴，当下欢喜唱歌。捌唱过野手。好，差不多。等一下，过来几遍哦。好，第一节我们再一起来唱，还行吗？大家？很好，没关系，很棒了，他们可以的。好，预备，来。车来咱就煮酒歌，醉下心暂不散。当心我都心旧酒伴，当下欢喜唱歌。这里咋？咱就来到上帝面前，我都感谢。将咱安静心，准备餐后再起开始礼拜。我对于上主求一项代志，只有对伊求这项，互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伫圣殿仰望伊的荣光，祈求伊的指示。这是请三甲的吟诗圣诗266首，圣诗266首，请来咱着主唱歌，请起立吟全首。当心我。
请咱员徛地，咱要用尼西亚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独一全能的父上帝，创造天地，一切有看见无看见万米的主。我信独一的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伊伫一切世代以前，对病生的，对上帝出的上帝，对光出的光，对真神出的真神，是生的，毋是受造的。甲爸同一同体，万米对伊来创造。伊为着咱人，甲为着咱的拯救，对天降临，对圣神借在基督玛利亚出世成做人，伫本丢比拉多人内，为咱顶十字架，受咱埋葬，照圣经所记载，第三日搁活上天，现在坐伫爸的正平。伊要用光再临来审判活人甲死人，伊的国无穷无尽。愿信守住活命的主圣神，对爸甲囝出，甲爸囝同受敬拜，同受荣光。伊捌托先知讲话，愿信一个圣公堂世道的教会。愿个别一个为得下罪的洗礼，愿期望死人搁活来世的活命。阿免。请坐，请坐。这是咱三个来启用，启用文圣诗的后面，启用文35篇，也就是箴言第4篇。伫圣诗的后面1061页，显着我来刻，兄弟来印。我的囝儿着听老爸的教示，着专心学习，才会明白。因为我用好的道理予恁，毋通放杀我的教示道。我嘛捌做老爸的囝，是老母上疼的孤囝。老爸有教示我讲，你着记条我的话，遵守我的命令，就会得到活命。着找求智慧，找求聪明，毋通袂记得，嘛毋通放杀我所讲的话。毋通去杀智慧，伊会保护你。着意爱智慧，伊会照顾你。智慧上重要，着拍拼找，着付出你一切所有来兑换聪明。你尊重智慧，伊会高举你；你疼惜伊，伊会互你尊严。智慧会用花冠戴伫你的头壳，将阳光的王冠赐予你。我的囝着听，着领受我的话。你就会当会受。我有指示你智慧的路，因带你行正直的道路。你行的时袂拄着阻碍，你走嘛袂着持守教示，毋通放松。着谨慎固守，因为智慧是你的活命。这是咱同心压头来祈祷。对，得着报道。至诚的天父，创造万米的主宰，阮感谢你，感谢你赏赐活命甲平安，互阮通用欢喜的心来到你施恩宝座前朝见你，佮用慈悲热看阮的过失，互咱信的人通得到稳定的愿望。保守阮，无互困难拍败，伫基督内面有安慰甲平安。慈悲天父，伫过去这一礼拜中，阮的行达设施有得罪你的，阮要搁一摆来到你的宝座前，悔改认罪，恳求主怜悯的恩典，
撤销阮的过失，赦免阮的罪过。阮看见家己的无够业，愿意用谦卑的心甲你同行。亲爱的主，虽然伫阮的生活中有侪的代志颠簸阮的情绪，重重缀伫阮的心头，直到阮常常累志、失望、看无路。恳求主怜悯安慰的神临到，互阮通伫你的话语内面得到开力，深刻认识、明白阮的目标，毋是所看见暂时的事，乃是所看袂见会当存到永远、永袂动摇的目标。求圣神保惠师夜早保护，互阮对你的话语搁得到启示，伫阮混乱的世代中找到方向。但今仔日是总会所定青年时光纪念主日，愿感谢你，伫每一个世代，你有兴起青年人，成做教会的调酒、福音的调酒。求你祝福桃园教会青年的时光，办让教会的青年人会当哪操练哪成熟，刚强壮大，毋是倚靠家己的力量，是倚靠上主智慧的引带。主，阮特别要为着教会中病痛的肢体来祈祷恳求，恳求你医治安慰的圣手临到，求你为因带来大大的平安、信心，灌压伫病痛中肢体的生命。这时，阮要搁为你的话来领受你的教示。求圣神即时降临伫阮的中间，安静阮的心，用油抹吴牧师的喙，互伊所透放传讲的信息，刺插阮的心，成做阮的帮助。阮伫你面前感恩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阿门。这时，咱三甲来看上帝的话，记载伫出埃及记6章28节到7章13节。出埃及记6章28节到7章13节。现代台语译本第115页。免着，我来读。有一日，上主伫埃及地对摩西讲话。上主对摩西讲：“我是上主，我对你讲的话，你拢着甲埃及王法老讲。”摩西对上主讲：“我是含万讲话的人，埃及王哪会听我？7章1节。上主对摩西讲：“我要互你伫埃及王的面前亲像上帝，你的兄哥阿伦要做你的代言人。我命令你的，你拢着听。你的兄哥阿伦着甲埃及王讲，着放以色列人离开伊的地。我要互埃及王的心意，搁要伫埃及地行真多新热技术。毋过埃及王无要听恁，我就要攻击埃及，严严刑罚因，带我的子民以色列一队一队出埃及地。我伸手攻击埃及，带以色列人对因中间出来的时，埃及人就会知我是上主。摩西甲阿伦就照上主的吩咐去做。因甲埃及王讲话时，摩西80岁，阿伦83岁。上主对摩西甲阿伦讲：“埃及王若甲恁讲，行一件奇事来看卖咧，你就叫阿伦甲伊的拐仔等伫埃及王的面前，拐仔会变做蛇。”7章10节。摩西甲阿伦入去见埃及王，照上主的吩咐做。阿伦将伊的拐仔ฮ็伫埃及王甲伊的人神的面前，拐仔就变做蛇。埃及王就调有智慧的人甲法师来，这埃及的术士用因的法术嘛安尼做。
因逐个人将管仔ฮ็落去，管仔就拢变做蛇。毋过亚伦的管仔吞食因的管仔，总是埃及王的心意，毋听因的话，拄拄照上主讲的。咱圣经读到遮，愿上帝祝福听的话，搁去行的人。下面咱要请咱教会学少团契来献诗，我选择喜乐。
下好了，等一下好了，就留在原地好了哈。今仔日是这个咱总会所定的青年时间纪念主日，所以一开始的祈祷，我要邀请咱大家为着咱教会的青年，就是咱目睭所看到徛伫头前的这个青年，因是咱教会少年团体甲学生团体的成员。愿上帝帮咱夫妻，互因伫现在咧读册的过程有上帝引带。同时，我嘛要邀请咱为着咱厝内底的青年、少年人来祈祷，听我意思啊吼。所以为着咱教会眼前这青年吼，为因来祈祷，为因咱也知影因的名，会当一个一个为因提名祈祷。同时为着咱教会、咱厝内底，咱所熟悉、所知影的这个青年甲少年来祈祷。一个一个提因的名，安尼好无？哦，这要做咱今仔日的第一个祈祷啦，吼。所以咱做伙开声无开声来做伙祈祷。我要请你们为自己祷告，好不好？这个时间哈，为自己祷告了哈。然后来，咱做伙开声无开声，咱做伙来祈祷。主，我感谢你，赏赐带领你引带保护夫妻，因阮相信你赏赐伫阮四周围。阮所关心、所听的青年人，主求你兴起，同教会的正青年少年，伫因生命中，上帝你就垂天天使，围雷保护，互因出入、学习、身体、性命拢得到平安。主，阮知影你是活命的主宰，你扶持阮的性命。不管阮伫少年、伫青年，或是壮年、壮年的时，你拢出手保护，求上帝引带，甲阮做伙伫地，特别也甲伫你面前，即群青年做伙伫地，固守因的心怀意念，帮助因、保护因，伫因出入生活的过程，上帝你就日日加添气力。甲智慧，主阮向你献上感谢祈祷，你引带、祝福带领、帮助阮、扶持阮。感谢你赏赐，互阮的教会有即群青年人，上帝你就赏赐因教业的智慧甲气力，帮助扶持、祝福带领，互因日日拢得主气力，时时得到主保守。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妹，好，谢谢，请回座，谢谢。1918年，亨利·福特伊所创立的福特汽车，是当时全世界上大的汽车公司。伊的工厂是用现在叫做流水线吼，就是一贯作业的大量生产汽车来出名。迄年伊将一个做工的工人的工资提升到1工6块，上时互遮的工人1工8点钟工作，所以得到外在世界对伊公司治理的学乐甲推崇。当时，尼布尔这位牧师就伫伊少年的时阵，大学毕业了后就来到美国底特律一间叫做伯特利福音教会内底担任牧师。底特律这座城市因为汽车的这个产业
1915年到1928年，就是13年中间，对本来50万的人口就大到150万的人口，所以大差不多3倍。当时汽车的规模经济拄拄开始，总是伫汽车工厂内底工作的条件非常的严格。尼泊尔牧师就活伫即群做工人的生活的中间，深刻了解因的痛苦。所以1926年，就是经过8冬了后，伊伫《基督徒世纪》这份杂志发表一篇文章，叫做《亨利·福特是怎样人主》，后壁有一个问号。伫这篇文章内底，伊安尼写，伊讲亨利·福特毋是为着做工人的福利，是为着伊个人的利益。伊提悬公资，就互部分的人得到好处，却因为安尼凊彩来互搁较侪人无头路。伊的工厂并无上加工资的规定，无退休的制度，无对人若破病，或是伫工作顶头拄着伤害，提出任何保障。尼泊尔批评讲，媒体过度来美化亨利·福特的公司治理，认为伊仁慈对待员工。实际上，资本家福特是一个无情、欠缺人性的人。尼泊尔是头一个真敏感来指出，资本家怎样透过资本来掌握社会甲人性。这篇文章就列出引发当时真侪人咧支持，加打尼泊尔牧师标签。总是尼泊尔当年的话，就亲像先知，因为过100冬，就是今仔日1926年，伊写这篇文章，过100冬的今仔日，工作权上加薪资的标准、退休的制度、破病就是伫工作顶头拄着伤害，拢通明明记载伫今仔日的法律顶头。今仔日咱看做是理所当然的代志，总是其实毋是。若毋是上帝，伫每一个时代托伊的先知勇敢来发声，这个代志袂来。出来记第6章28、29、29节是安尼讲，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有一日，上主伫埃及地对摩西讲话，上主对摩西讲：“我是上主，我对你讲的话，你拢着甲埃及王法老讲。”伫出来记一开始，上帝的名真少人知，所以摩西才会问上帝讲：“啊，你爱我去答应讲，你的名是啥？”所以上帝互伊的名，互咱知伊的名，要爱摩西，互人知。旧约的学者 Brueggemann 就认为，规本的出来记其实就咧诠释上帝所讲的这句话，叫做“我是上主”。对摩西开始，上帝就托先知爱有2个使命。第一个使命就是爱互人知上帝的身份、本质加性格。这叫做上帝所讲的这句话：“我是上帝，我是上主。”总是新来家安尼认为，亚伟的这个名
是拒绝人的定义甲限制。所以换一句话来讲，这句话耶和华我是上帝，就是保持一定咱毋知的所在。所以当法老质疑你讲上主是啥人，我哪着听伊的话时，上帝就是爱摩西勇敢去应答伊讲。上主就是上主。虽然摩西一再借口讲伊含慢讲话，总是上帝无容允伊搁逃走。出埃及记第7章第1节到第2节是安尼讲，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上主对摩西讲：我要互你伫埃及王的面前亲像上帝。你的兄哥阿伦要做你的代言人，我命令你的，你拢着讲。你的兄哥阿伦着甲埃及王讲，着放以色列人离开伊的地。7章的第1节原文会当翻译做：我互你伫法老面前被看作神，被看作上帝。上主对摩西讲：我使人，我是迄位使人口才的上帝，所以刷落来你着亲像上帝。阿伦做你的代言人，这若亲像伫法老的宫廷内底有一个官员，就叫做喙。这个官员专门做啥？法老所讲的话，伊去传达，互正官员知，听有意思吼？法老的宫廷内底，就有这个官员叫做喙，伊就是法老的喙啦。简单来讲是安尼。所以换一句话来讲，既然法老家己掠做伊是神，所以上帝提醒摩西，伊伫王面前就亲像上帝，然后咱读到的迄个代言人，其实就是拿比，原文就是先知的意思。拿比其实就是先知，先知简单来讲就是上帝爱伊讲的话，伊讲出来安尼尔，无偌厉害。总是这就是摩西的职分。伫法老的面前，摩西就是上帝的代言人，然后伫内底做喙的，就是阿伦。出埃及记第7章第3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我要互埃及王的心意。搁要伫埃及地行真侪神迹奇事。虽然摩西是上帝的代言人，总是法老的心却会因为上帝来固执。喺原文的意思，心硬，其实这字的心硬的意思，原文较亲像固执。无论上帝做啥物，伊做偌侪神迹奇事，做啥物拢无路用，因为照埃及王族的观念，伫埃及法老是互人看做神，所以摩西伫法老面前亲像神，是上帝用伊的方式行伊尔。伊要对法老讲：你毋是上帝。即群奴隶主才是，这真特别哦。即群奴隶，你的奴隶主才是上帝。Brueggemann 是安尼分析，伊讲，这个有权力的人使用权力
金钱、武力甲话语，要坚固因的权力，来做出一种故事、讲故事的方式，就是管理甲控制讲故事的方式。啥物会叫做管理甲控制讲故事的方式？就是要对人讲，你只要乖乖听我的话，你就会得到恩惠，就亲像亨利·福特共款。啊，你若无听话，我就互你的日子歹过，就亲像法老共款。法老就是无爱互因草仔油啊，无爱互因草仔油做庄啊。所以换一句话来讲，这个故事，这种讲故事上大的问题是，统治者相信这个故事，这种讲故事的方式。然后受压迫的人、受伊统治的人嘛信这套，啊，你只有听话，才会当得到平安。这种统治者管理控制的故事，就是现代资本家讲故事的方式，是下过时代来到现在嘛同款安尼讲故事。因为中国就是安尼讲故事的，但毋是的，总是安尼排除任何可能的想象。我只有听你的话才会使，才会当得到平安，敢有影？这就是上帝讲着王的心意的原因。因为照法老真固执的想象，伊只有安尼来压迫，才会当维持伊亲像神迄款的地位，伊的政权才会当稳固，互伊真大的安全感。总是上帝刻要安尼讲，出来记第7章第49、第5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毋过埃及王无要听恁，我就要攻击埃及，严严刑罚因，带我的子民以色列一队一队出埃及地。我伸手攻击埃及，带以色列人对因中间出来时，埃及人就会知我是上主。所以，布鲁格曼咧对咱讲。基督徒是用上帝的故事来讲话，上帝的故事开了另外一个想象的可能，因为这位上帝伊听见的是遐个受压迫的人、无能为力的人所发出来的哀哭，伊看见的是遐个得罪人的恐怖作为，所以若王的心继续固执，上帝就会伸手带因离开，互人得到真正的自由甲平安。出来记第7章第6节到第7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摩西甲亚伦就照上主的吩咐去做，因甲埃及王讲话时，摩西80岁，亚伦83岁。布鲁格曼认为这叫做先知的第2个使命，就是先知爱有想象力，带来咱有先知的想象力甲洞察力。因为不管对倒一个时代来看，真歹势，80岁甲83岁的人，咱拢叫伊啥？老人，对无？不管倒一个时代拢共款哦。80岁、83岁叫做老人，总是伫上帝眼中，伊看咱无看年岁，
伊呼召咱若回应，就会互伊所应。所以先知性的想象是提供迄个已经定型、冷冰冰、现实的另外一种看法甲出路，互人会当根据上帝自由甲公义来看家己应该有的款式，来对这个世界重新的想象。出来记记第7章第80到第9节是安尼讲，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上主对摩西甲亚伦讲：埃及王若甲恁讲，行一件奇事来看卖咧，你着叫亚伦甲伊的管仔等伫埃及王的面前，管仔会变做蛇。咱若用听音乐的乐章来讲，这叫做序曲，就是一开始用这个事件来开始刷落来的代志。这个事件是上帝要伫埃及所行神迹奇事的序曲。对古希伯来人来讲，因毋捌分做啥物货叫做自然律，就是超自然律这种分法。因为对因来讲，我嘛请咱会当安尼来看。对咱来讲嘛是安尼，一切拢是上帝所做，但毋是咧。就是咱看做奇怪的代志，嘛有可能是上帝所做啊。现代中文一本翻译做新约，总是原文应该更较好来翻译做奇事。奇事这字原文是咧形容这个事件的本质，当咱更较深刻看到了，会感觉真奇妙，这叫奇事啊。咱若更较深刻去看到这项代志，会感觉真奇妙。上帝爱因伫王面前行一项奇事，就是亚伦的拐等伫王的面前，拐就会变做蛇。原文翻译做蛇吼，但是蛇可能无法度形容好势，因为原文是一个畸形真惊人，迄个爬伫涂骹顶头的怪物啊。所以有一寡犹太教的列比是来翻译做灵，或是酷鱼。安尼听有意思吼，这蛇的意思其实比较接近迄个，但是实际上咱真歹描述出来。出来记第7章第10节到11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摩西甲亚伦入去见埃及王，照上帝吩咐做。亚伦将伊的管仔ฮ็伫埃及王甲伊的人神的面前，管仔就变做蛇。埃及王就调有智慧的人甲法师来，这个埃及的术士用因的法术嘛安尼做。摩西甲亚伦的管仔伫出埃及记内底，这个上帝的作为顶头，这个神迹奇事有一个真特别的地位，就是对这个奇事开始要表达的是上帝的作为，要照着因嘴内的话、手中的拐展示出来。这是伫出来记记内底真明显，咱读会到的。当时埃及就亲像现在以及过去的台湾同款，是一个充满法术的所在。通常是这个神明的祭司或是法师，用话语甲行动挤压这个神明，来表达这个神明意愿的方式。听有意思吼？
所以施行法术的人，通常是咱会称作法师，就是祭司。埃及人是一个敬拜大自然的一个群体，所以因也用表演超自然的方式来互人敬畏甲尊叹。因为因敬拜大自然嘛吼，啊你若超越大自然的，搁那遮的人最厉害，所以变魔术就是安尼。所以法老看到阿伦的怪变蛇。伊讲：歹势，我的法师嘛会，就招伊的法师来。出来，记第7章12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因逐个人将管仔ฮ็落去，管仔拢变做蛇，毋过阿伦的管仔吞食因的管仔。咱人随上所有的人拢共款，咱拢有迄种渴望。有神奇的法术，就是真特别的能力，会当快速来改变咱的现况。咱会当去掉发生伫咱身躯顶头的病，咱会当去掉遐自然大自然所互咱的困迫。总是事实上，后来伫埃及。上帝所做成的代志，除了咱看到的第一个代志、第一项技术，甲上尾一个神迹以外，拢毋是超自然的事件。所以换一句话来讲，刷来咱所读到的，拢是自然的现象。阿伦的拐吞因的拐，搁较要说明这项代志是。咱来承认人真有智慧能力去行技术，咱来知影咱现在所有的拢是技术啊。咱今仔日会当拍开电火，咱来知影100多年前这项代志叫做技术啊，听有意思无？因为古早人其实无法度遮尔方便啊。咱今仔日迄个钻水龙头，就有水走出来。古早人认为这是技术嘞，但毋是嘞，毋通掠做这个拢是理所当然的。总是这个技术，这个奇怪的代志，是无毋对，是人有智慧甲能力，总是这项代志要对咱讲，上帝会当做了更较好。出来记第7章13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总是埃及王的心硬，毋听因的话，拄照上主讲的。新约家提醒咱，无应该将这个故事看作是用阿伦、摩西做代表的上帝甲法老中间的对抗之意，因为法老代表的毋是伊一个人尔。是2000年伫埃及所形成的传统甲社会，法老是埃及这个社会活活的象征，受这个祭司甲高级的官员支持，因互相的关系形成有效统治的工具。所以摩西甲阿伦要面对的，毋单是一个人的个性尔。是几千年累积的社会甲文化，迄款的力量。所以对法老甲伊的顾问来讲，尿布就等于否定埃及社会的基础。所以伊才会心硬，但毋是咧。伫今仔日，请问咱的心有硬无？事实上，有真侪真简单的接受流行迷信的基督徒，就是称作自称上帝的囝儿，嘛受侪现代就是电视，就是网络顶头遐个所谓的算命仙
来影响。相信人的运势、星座、命盘，却袂记起上帝的大权能。随上近代的教会嘛，时常引用圣经的话咧教示信徒讲：你若抗议颠倒，互有权的人当做把柄，会当行欲望的借口。你若挑动、挑人叫人去抗议，通常是有权无者的规矩。所以，伫邪恶的时势内底，应该交互主家祈祷，点点莫讲话就好。总是即款的教导，明显只有偏重一方面尔。布鲁格曼伫2018年写一本册，叫做《拍破点点》。沉默，我毋知影要哪用台语表达吼。拍破迄个点点的款式，上帝爱咱出声。这本册内底，伊一开始就用德国的牧师叫做马丁尼莫拉所写的一条忏悔诗，伊伫1946年所写的一条忏悔诗，安尼讲。伊讲因去掠遐社会主义者，我无讲话。因掠工会会员，我无讲话；因掠犹太人，我无讲话。上尾因来找我，无人通为我讲话。伊忏悔当时纳粹开始的时阵，伊点点无讲话，伊咧忏悔这样代志。所以布鲁格曼认为，咱应该定心来想，咱若要点点基督徒，若要点点有真侪无共款的方式。咱的点点会当是点点的祈祷，总是毋通互这个点点变做是刀片。咱的点点嘛有可能是刀片，咱的责任会是。稳重家己感受的遐个点点，以及受到压迫的时阵，错误的点点，都迄种人斗的代志，甲我无关系啊。敢毋是咧？发生伫你厝边的代志，你会感觉甲我也无关系啊。总是咱爱知影一项代志，基督徒点点的祈祷。是爱去敏感着家己甲厝边无公义的现况，也是为着未来要拍破这个点点无讲话一个要紧的过程。所以，咱的心若无够硬，咱的心若爱无够硬，就是爱听见上帝爱咱听见。咱生命中以及这个社会真实的痛苦，基督徒确实需要为着安尼点点来祈祷。总是基督徒这个点点的祈祷，就是为着刷落来，要有一天起身拍破这个点点，迄个时阵才是啊，做伙来祈祷。主求你怜悯阮。有时阮点点无讲话，其实阮是惊吓，阮毋敢讲话。主求你帮助阮。虽然阮看到世事的邪恶，虽然阮知影阮的软弱，总是求上帝帮助阮。当阮点点的时阵，阮是知影阮的准备。要起身出声，拍破这个点点无讲话时，求上帝帮助阮。因为过去你呼召你的先知讲话，实上伫阮这个时代，你嘛呼召阮。当阮知影，阮伫祈祷了后，阮爱行动的时，
这检彩就是你要互这个世间话语的事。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求主将你的话刻掉伫我心。这时，咱搁三甲来吟圣诗491首，491首，打伫青年时代，请起立，全首。打伫青年时代，人生充满选择，思想看法祈求引导，因你望伊个，主我要归你，求你引带无你，伫我一生所行所做，你形象旨。看见远大目标，抱着美梦将来，身影在了无畏负言，追求美好世界，选择真理活路，孤转黑暗是梦，地高上帝开了充满，跑走头前路途，高愿真实三条，用信心三当行。也愿欢喜开阔心目，好心付出接纳，祈求别人的好，正义通知现路，好我一切心思意念。地理更加关顾，这话的主上帝，我地理是内，当愿天心要背时，为受伤的夫妻。一切宝贵文书，是你白白相思，张望真心真力真心，实现条的改变。请坐，请坐。这时要来奉献，请赖和谦兄弟。加菜乃平接书来书献。
也即请起立，咱来和音奉献的诗。只是愿到你圣殿，咸汤白白上殿。虽然不达结无前，愿你甘那愿所献。阮做伙来祈祷，亲爱的阿爸的上帝，阮感谢你，互阮有即个才能会当来奉献阮的钱财，求主这钱财会当互你的事工来使用，阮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性命来求。阿妹，也即请坐。报告大声，咱来看今仔日的金句，伫听书单的下面，我读一遍，听这读两遍。总是埃及王的心意，毋听因的话，拄拄照上帝、上主讲的出埃及7章13节，请。总是埃及王的心意，毋听因的话，拄拄照上主讲的，出埃及7章13节。总是埃及王的心意，毋听因的话，拄拄照上帝讲的，出埃及7章13节。报告事项周间的聚会，主日甲教育部的课程甲小组的聚会，请咱家己来看，来参与相关的聚会。主日的奉献的明细，若有出入的，请往相关的中级也是办公室来更正。消息报告：本主日5月份第月的中级长老是李进义长老，执事是罗建义执事加刘泰山执事。5月份定期的中执会伫中昼12点半，伫701室要召开，请中执来出席参会。中执会了后要煞开小会，请小会员出席参会。下主日5月7日是母亲节赞美礼拜加福音的参会吼。当日两场的礼拜要合并。聚会时间是顶晡9点半开始，咱要邀请木森合唱团来献唱，欢迎全家做伙来领受祝福。当日的爱餐要暂停。福音参会是伫礼拜结束后要举行，对象邀请福音朋友甲未信主的厝人的人来参加。今日是报名杂志的日子，请踊跃邀请亲友。教会消息，115年第一学期的历学金的名单，伫5月17日主日第一场的礼拜要颁发。下面的名单，请咱家己来看。5月24野外礼拜，活动地点是伫3支的礼拜堂，咱要去浅水湾加13行博物馆吼。集合的时间是顶晡8点，伫东门国小门口，咱8点半要出发。特别甲大家报告，费用是每一个人300块，报名了后无要退费吼。咱今仔日中昼1点是最后报名杂志的时间。2022年学季校开始报名，今年要探讨的问题是永恒吼，对象是暑假了后升小2到国1的小朋友，时间是7月初8拜3到7月12主日伫咱教会来举行。2022年暑假的音乐营分段的音符、小小音乐家的温电乐章。活动时间是7月14到7月17，顶晡8点半到下晡4点半吼。7月18拜六10点要成果发表会吼。今年迄个
课程的内容有儿童合唱、小提琴、大提琴、古典吉他加成人合唱啊，费用每一个人是3000块吼。好，另外就是德中的教会中级同工的训练课程，绘本与信仰，咱中会邀请到刘清燕老师来做一个讲员，主题是培养囡仔的信用力，图画书中的神学思考与实践。时间是5月16，拜六顶晡8点40分到12点，伫新德教会，费用每一人200块。中昼今仔日12点半伫702室要召开桃园合作社的理监事会，请理监事来出席参会，咱请牧师来补充报告。我来补充报告。头一项代志就是要欢迎今仔日第一遍来到咱中间。邱信杰有带伊的孙仔来，所以这个爱抱入来啦吼，抱入来。伊的孙仔是第一遍来到咱中间的人吼，所以咱来介绍详细为伊祈祷。所以这嘛是上好的礼物啦吼。好，他叫什么名字？他叫高星辰啦哈。然后我们来跟他讲说，高星辰你好，平安，安尼好不好？来，预备，来，高星辰你好，平安。那我们一起来为他祷告，好，然后让这位来祈祷啊。主，我们感谢你赏识星辰，就降生在这个家庭当中。主赏识他的父母亲有恩典、有智慧、有力量，让星辰在每一天成长的历程当中，上主你就与他同在。主，谢谢你保守，让他每一天不管发出什么样的声音，上主你都爱他、保护他。让他每天都成长在上主你的恩典中。谢谢你赏识星辰来到这世上，也求主保守，让他在这世上未来不管遇到什么，上主你都一路与他同行同在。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那我们再一次欢迎星辰来到我们当中了哈。来，好了，就这样了。他们现在生活在大陆了哈，因为他在这个他们都在大陆工作，拢伫大陆工作。我在这边，我伫遮小可大家补充报告几项代志。头一项，野外礼拜，咱野外礼拜伫5月24号要去到这个三芝。所以要请咱踊跃来报名，今仔日是上尾一天啦吼，所以要请咱爱报名，好无？好，请咱爱报名，因为咱迄天伫遮就无另外一场的礼拜，所以要会使，就是毋茫讲咱全教会的人包括那个年轻人要请你们报名啦请你们报名。那请咱做伙来报名，迄天咱就做伙来去野外礼拜，然后后礼拜咱只有一场。9点半开始所以后礼拜因为后礼拜是咱传统顶头的母亲节，所以咱伫即天真歹势，就无准备便当互大家食就只有报名福音参会才有啦所以迄天是要爱咱，就伫厝内底，也是陪伴妈妈，或是纪念妈妈的日子。所以咱身躯边老囡仔甲咱陪伴。还是咱佮有妈妈伫地，咱陪伴妈妈，就是做伙去食饭啦。简单来讲是安尼透过食饭来见证上帝的听，就伫咱中间，好无？所以后礼拜请咱会记是9点半才来做伙。咱后礼拜有一个真特别，牧师合唱团因伫咱中间用诗歌、用歌声来见证，像是嘛毋茫伫会后有一个福音参会，互更较侪人，即个兄弟姊妹、新朋友会当得到福音。嘛透过安尼，咱嘛会当招楼顶、招楼骹兄弟招阿爸等等就会当做伙来到咱的教会愿上帝帮助扶持，咱线内伫暑期有真侪
这个活动，要请咱为着这个书记的活动来祈祷，因为除去咱的夜会以外，咱的书记，咱伫书记内底吼，7月份咱有韩国的团宣队嘛会搁一摆来到咱中间，所以这个伫下礼拜了后会开始来宣传，互咱知影7月份咱所安排的活动。愿上帝帮咱扶持，互咱的教会不只是活动尔。这个活动是要帮助咱互相更较亲密，这个活动上时嘛要帮助咱更较认识上帝。啊？6楼的晚要认领。哦，6楼的晚要认领啊。OK。来，三甲来吟祝福车恳的诗歌399首，愿上主大仁爱，请起立来吟全首。这条歌咱来吟2遍。愿上主大仁爱，应点你心来，主的听每时刻，他的眼同在。愿主眼更偏这里，愿主必宽待你。主相信保守你对知识，高言色大。第2遍，将你唱做我。愿上主大仁爱，应点我心内，主的听每时刻，我应同在。愿主眼更偏救我，应主必宽待我。主相信保守我对知识，高应世代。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特别上帝永远的听痛，圣神的相通，甲咱大家做伙伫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阿门。遮济电乐灭倒。要请咱若有放伫6楼的这个碗池吼，若会当摕转去，就尽量摕转去吼。这行政部会提醒。
请互相请安，行平安礼，耶稣听你，愿你平安。